更多的 PM 一点五该每块客家天气台系制作买配未来该内列报道，而同大家听下来讨论咧四三分该每块含有空气污染该严重性，还有四三分 PM 一点五该问题咧近年来近来近受到各界该重视。但我们等下去中国台流真多详细买块东严重，也天灾某某该韩国将向空气，台湾天气没有差不多七十趴该买块。是对工业排放的废气污染，甚至是逆行情，欧多拜排放的废气同庙烧香烧金纸引起的，尽快没影响民众的空间。尤其是消化液造成的污染，更加本太加真受力，就会就发现太上乡、台西、福同田中两村的居民当中，差不多有两项，天内是有五种客家的重金属含量超标，空气没全问题。自从讲天气好，连买花的墙土严重到连中央山脉都看不到，也将破流间是最近更加严重，甚至用了小米、小石炭。我们身上真的是一大堆叮叮哐啷的东西，这些叮叮哐啷的东西，我不知道要怎么解释。中华太祥团西村的居民是设置做农，到后山后续的环境空气都好。不过，自头消防员入院了后，不但向空气都直接无批到发好的臭味。去年九月的时，国务院对台西还有田中的居民做空气检查，发现380个接受体检的民众当中，竟然有73个验出超过五项重金属含量超标，甚至还检验出消防厂蒸馏的粉金属含有有机物热。前几笔，看到安尼结果，居民打最过时，拿件检验报告进头讨论，受讲空气已经受到影响。大家都惊到啊，尤其是教授在睡眠的中间哦，我发现讲整个活动中心哦，挤得水泄不通哦，每一个人拢心情拢真沉重，足认真听，完全哪里上课嘞？我们。比较悲哀，说你十几年了，我们算是人体试验嘛。我有时候其实会很生气的讲说，这真的有点像石化集中营。如果说我们村子里面的人体发生了那么多变化，那环境更不用说了。到中华太祥台西村裂片，这款的多都算天时候，其实天顶还是毛毛毛的。居民讲，除了台塑六千，每在感染措施起，看过去裂院裂里到工业区来了后，特别建成南方的时，自从裂废气吹到六天风来，吹到台西村裂片，造成今年裂片的空气，唔单像偏起来臭微微的，都连能见土没毛蛮好。台塑做空气检查医生陈建文讲，喺工中发吹南风的时，消防厂将入的本浓度做个天经变动高。现在我们确定的就是当地居民的体内已经有很高的重金属浓度，和一个多环芳香胺的一个石化厂的代谢物，这些 1OHP 的浓度，都比十公里外的居民要高。而且在云林地区也做出来，这些情况是会造成一些健康的问题的。就是开始调拨台塑六千用，早早火把引起三星炮。做吹南风，怎么同废气甚至系四千分米量 PM 二点五，吹起中发台西村，不过内些看得到中央山脉，每头空气污染的影响根本都看不到。我今年有特别统计了一下，好像我的经验，因为我每天要送小孩子出门，我就看这样，我开车60天大概只能看到那2天，通常在9点以前正常都要看得见的。对中华台西村的空气检查结果，县政府讲无够做后续的追踪，还无同市南港设监测站监测空污。这个就是我们4月底会成立一个污染检量委员会，那里面会有。工位的很多的专家学者嘛，然后来进来，那会做一些适当的一个建议，那我们再来逐步由卫生部门他们去推动。外界同空气污染问题讲系台塑六千造成嘅，台塑六千是反驳讲，长期唔要做几美工厂产生重金属物质的比例当地。他们相以台西村来讲，90岁以上的人瑞。也不少人，一个村里边大概有去年的资料大概有10个人，那顶庄的话大概有15个人。如果说有真正影响，
照讲系吼，无可能安尼就对啦。一百分空无行通，中埔六个人士联手，禁止用碳矿同石油焦。禁止埔工业区的全面碳检查工法，因为无严重影响到国内的经济发展，影响的产值无如三少，还有五万人就业。不过，在经济发展的前行下，个人个片面环境破坏同伤害民众空间，政府应该积极听取禁令措施，唔要继续稀靠小碳矿同石油焦，不卖开建辟清净的天地，佮伤害到未来。加新闻总署副主任副中发院林报道。